随风过，自在花开花又落。不管世间沧桑如何，大家好，我是白梅。现在是晚上的12点，听一下，外面是狂风乱作，打雷加闪电。哎呀，真的很刺激。庆幸找到一个躲雨的地方，看我这帐篷，就是这么刺激。看看，哎呀，真刺激啊！今天晚上睡个好觉，已经1点了，只是不打算让人睡觉了呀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我们看一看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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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的天哪，这雨下的刺激！哎，看看这边，看看这雨，真的是瓢泼大雨，好家伙！这个小伙子。你为什么半夜还在这儿啊？啊？什么？去吃饭？去玩儿？这都几点了？这都半夜几点了？你们去玩儿？我的天哪！下这么大的雨！哎，我就听到有人说话，这几个小伙子，好家伙的，这半夜1点半了都，他们说他们要去吃饭，还下着雨。哎呀，年轻就是好，年轻，哎，看到没有？半夜1点钟下着雨想去吃饭啊，一约一叫就能组3、5个人，羡慕吧。